你以为自己吃的健康，其实有些习惯正在悄悄堵你的血管。上个月，一位68岁的退休老师拿着体检单来门诊，他一脸委屈地问我：王医生，我很少吃肥肉，每天还吃苹果，血脂怎么还是这么高？我翻了翻他的饮食记录，问题不在肥肉，也不在苹果，而在他每天离不开的3样东西：白米饭、白面条、甜点心。这期视频我就把降血脂这件事讲明白，不是让你买保健品，也不是让你只盯着某种食物吃，真正关键的是吃对食物，用对方法，避开误区。我是王医生，从医25年，今天按倒计时讲完10种对血脂管理最有帮助的食物，越往后越重要。尤其第1名非常普通，也非常容易被人低估。先说一个残酷但重要的真相，血脂异常的人比很多人想象中多得多。更可怕的是，不少人平时没感觉。查一查，甘油三酯、高低密度脂蛋白高，总胆固醇也高。医生提醒要注意，他还觉得没事。朋友们，血脂高最麻烦的地方就是它不吵不闹，它不像感冒会发烧，也不像胃疼会提醒你，它更像家里的老水管，表面看着还能用，里面却一层一层结着油垢。等哪天水流突然变小，甚至完全堵住，麻烦就来了。你可以把血液想成一条河。好，胆固醇就像尽职的清洁工，负责把多余的垃圾运走。坏胆固醇就像乱倒油污的人，把油腻的东西贴在血管壁上。甘油三酯太高，就像河水里漂着太多油滴，时间久了，血管内壁变窄、变硬，弹性变差。堵在心脏可能引发严重问题，堵在脑部风险同样不小。所以你要记住，降血脂不是老年人才该关心的事，45岁以后就要把它当成日常功课。很多人以为只有胖人才会血脂高，但真正的问题是血管，不看你胖不胖，只看你每天吃进去什么。有的人很瘦，却爱喝奶茶，爱吃油炸，爱点外卖，爱吃甜食，血脂一样难看。所以你要记住，体重只是表面，饮食结构才是根。很多人以为不吃肥肉就不会血脂高，但精米白面和糖吃多了，一样会在身体里转化成脂肪。不吃肥肉却顿顿大碗米饭，不碰猪油却每天饼干、蛋糕、含糖饮料不断，肝脏照样忙不过来。所以你要记住，控血脂不是只控肉，还要控糖，控精致主食。很多人以为没有头晕胸闷就不用管血脂，但血管堵到一半，你可能也没感觉。等到胸口发闷、走路气短、头晕眼花，往往已经拖了很久了。所以你要记住，体检不是走形式，血脂报告是血管提前递给你的提醒信。好，现在进入正题。第10名，淡绿茶。很多老人饭后喜欢喝茶，你以为只是解腻，其实淡绿茶对控油有一定帮助。茶里的茶多酚就像给血管请来一群小扫把，不能替你治病，但能帮身体减少一些油腻负担。正确做法很简单，饭后1小时喝一杯淡茶，2餐之间也可以喝，水温别太烫，茶叶不用放太多。错误做法是空腹喝浓茶，睡前喝浓茶，还有人爱在茶里加糖，这就把好事做偏了。记住一句话，茶要淡，别贪浓，喝茶是帮忙，不是救命药。第9名，大蒜。很多家庭做菜离不开蒜，大蒜里的活性成分对脂类代谢有一定帮助，你可以把它想成厨房里的小刹车，提醒身体别把油脂生产得太快。正确做法是蒜拍碎后放一会儿，再拿来拌菜、蘸饺子、拌黄瓜。受不了辛辣的人可以少量吃，炒菜时放一点也行。错误做法是一听说大蒜好，就天天大量生吃，结果胃受不了，反酸烧心。还有人以为吃了蒜就不用管别的，这也不对。记住一句话，蒜是配角，不是主角，用对了加分，用过了适得其反。第8名，茄子和秋葵。它们的共同特点是膳食纤维比较丰富。茄子像一块海绵，做对了能帮肠道带走一部分油腻，做错了先把锅里的油全吸饱。很多人吃红烧茄子以为是在吃蔬菜，其实那盘茄子可能比肉还吸油。秋葵也是一样，它黏黏的，口感很多人不喜欢，可那种黏感恰恰像肠道里的润滑网。正确做法是清蒸、凉拌、少油炒。茄子蒸软后放蒜蓉，少量酱油，撒点葱花就很好。秋葵焯水后凉拌也很清爽。错误做法是油炸茄盒，重油红烧、爆炒。记住一句话，茄子怕油锅，蒸着吃是菜，炸着吃像油包。第7名，橄榄油。
很多人一听油就害怕，其实油也分类型，猪油、黄油这类动物油饱和脂肪相对较多，吃多了对血脂不友好。橄榄油里的不饱和脂肪酸较多，像比较顺滑的润滑剂，不是让血管立刻变干净，而是帮你把厨房里的用油结构调整得更聪明。正确做法是用橄榄油拌凉菜，比如拌木耳、拌黄瓜、拌菠菜，也可以在低温烹调时少量使用。错误做法是觉得橄榄油健康就倒很多，再好的油也是油吃多了，热量照样超标。记住一句话，好油也要少量，不是越贵越能多吃。第6名，牛油果。很多人看到牛油果油油的，就觉得它一定生血脂。其实牛油果里的脂肪主要是不饱和脂肪，适合用来替代一些不健康的油脂。比如把沙拉酱换成牛油果泥，把奶油抹酱换成牛油果泥，这个思路叫替换，不是在原来的饮食上再额外加一个牛油果。正确做法是每天半个左右，可以配全麦面包，可以拌酸奶，也可以切片做早餐。错误做法是一天吃2-3个，再配甜奶昔和高糖面包，热量很容易超标。记住一句话，牛油果不是减肥神果，它是好油，但不是零热量。第5名，猕猴桃。很多人问，苹果不是也很健康吗？苹果当然好，但说到维生素 C 和膳食纤维的组合，猕猴桃有自己的优势，像给血管外层加了一点保护，也像给肠道放进一块小海绵。那位68岁的退休老师后来把每天几个甜点心改成了一个猕猴桃和一小把坚果。3个月后复查，血脂指标比以前好看多了。当然，这不是猕猴桃一个人的功劳，而是整体饮食调整的结果。正确做法是一天1到2个，对半切开，用勺子挖着吃。胃不太好的人不要空腹吃太多。错误做法是把猕猴桃榨成果汁，喝起来快，纤维却少了，还容易喝过量。记住一句话，水果要吃，不要总榨，吃进去的是纤维，喝进去的常常是糖。第4名，原味坚果。坚果看起来油多，但它的油多是好油，核桃、杏仁、开心果、腰果都可以适量吃，就像小小的能量包，既能替代饼干、糖果，也能给身体补充不饱和脂肪酸和植物营养。正确做法是每天一小把，大概25到30克，抓在手心里刚好一小撮，可以上午吃几颗，下午吃几颗，也可以撒在燕麦粥里。错误做法是买盐焗的、琥珀的、奶油味的、蜜糖的。还有人一边看电视，一边一袋接一袋往嘴里塞，这样不是养血管，是给身体加负担。记住一句话，坚果要原味，数量要一小把，多了就变负担。第3名，豆类和豆制品。红豆、绿豆、黑豆、鹰嘴豆，还有豆腐、豆浆、豆干，都是餐桌上很实在的选择。好处不玄乎，植物蛋白比较优质，膳食纤维比较丰富，还能帮你替代一部分精米白面和肥肉。很多人吃素却血脂高，就是因为肉少了，米面却多了，方向偏了。正确做法是早餐喝无糖豆浆，午餐或晚餐吃一道豆腐菜，煮饭时加一点杂豆。刚开始容易胀气的人先少量吃，豆子提前浸泡，煮得软一点。错误做法是豆浆里加很多糖，豆腐拿去油炸。素鸡、豆干做得很咸。记住一句话，豆类要天天有，少油少盐才算数。第2名，深海鱼。三文鱼、沙丁鱼、青花鱼、金枪鱼，这些鱼里有一种重要的脂肪酸，很多人叫它欧米伽3。你可以把它想成血液里的清理小队，对甘油三酯的管理很有帮助。鱼肉还有一个好处，就是可以替代猪肉、牛肉、香肠、腊肉。很多家庭1周7天顿顿红肉，血脂很难轻松下来。正确做法是每周吃2到3次鱼，每次一个手掌大小。清蒸最好，炖汤也可以，少油煎也行。错误做法是油炸鱼块、烧烤鱼、重油重盐的水煮鱼。好东西就这样被做坏了。记住一句话，鱼要常吃，别油炸。把红肉换成鱼，比单纯加鱼更重要。现在来到第1名，它不是贵水果，不是进口食品，也不是很难买到的东西，它就是燕麦。为什么把燕麦放第1？因为它便宜、方便，适合大多数家庭，执行起来也最简单。燕麦里有一种可溶性膳食纤维叫葡聚糖，你可以把它想成肠道里的一张粘网，遇水后变得粘稠。胆固醇和胆汁酸经过时，就像被这张网拦住一部分，然后跟着肠道垃圾一起排出去。
这个过程很朴素，也很直接。那位退休老师后来做了一个改变，早餐不再吃白粥配咸菜，也不再吃油条包子，改成一碗燕麦粥，加几颗坚果，再配一个鸡蛋和一点青菜。午餐减少白米饭，晚餐增加豆腐和鱼。3个月后指标明显改善。他说，原来不是我不努力，是我努力错了方向。燕麦怎么吃才对？第一，每天早餐1小碗，不要太稀，要煮到有点黏。第二，选传统燕麦片或者需要煮的燕麦。第三，可以加牛奶，可以加少量坚果，可以加几片水果。第四，别加糖，别加炼乳，别加甜麦片。最容易买错的就是所谓即食甜味燕麦、燕麦饼干、燕麦能量棒，包装上写着燕麦，里面却可能有不少糖油和香精。你以为在养血管，其实是在给血脂添麻烦。记住一句话，燕麦要煮，不要甜，越朴素越可靠。10种食物讲完了，但我必须提醒你，知道吃什么不等于血脂就一定会下来。很多人失败不是因为食物没用，而是败在3个地方。第一个失败原因是做法错，茄子拿去油炸，鱼拿去烧烤，豆腐拿去煎的满锅油，再好的食材也被做坏了。能蒸就别炸，能炖就少煎，能凉拌就少放油。第二个失败原因是数量错，坚果吃1小把是帮忙，吃半斤就是负担，橄榄油1-2勺是调整，当水倒就是热量超标，牛油果半个可以，天天几个就不合适。健康食物也要有边界。第三个失败原因是只吃不动，食物是基础，运动是加速器，每天快走30分钟，骑车20分钟，游泳半小时，或者做适合自己的力量训练都有帮助。运动能帮身体提高代谢，也能帮助管理体重和血脂。不要一边吃燕麦，一边每天久坐10几个小时，这样效果很难理想。接下来给你一个30天行动挑战，不要贪多，就从早餐开始。第一步，连续30天把早餐主食换成1碗燕麦粥。第二步，燕麦不加糖，可以加几颗原味坚果。第三步，每天至少吃1盘蔬菜。第四步，每周吃2到3次鱼。第5步，把含糖饮料和甜点心先停掉。第6步，每天走路30分钟。第7步，30天后再去复查一次血脂。不要指望1天见效，血管不是1天变油的，也不会1天变干净。可只要方向对，身体会慢慢给你反馈。觉得自己能坚持的，在评论区打燕麦挑战。我想看看有多少人愿意为自己的血管认真一次。如果你家里有人血脂高，记得把这段话转给他。尤其是那些不爱体检、不爱运动，觉得没感觉就没事的人，一次提醒可能就能让他早点重视。最后再帮你记一遍：蛋、绿茶要淡，大蒜要少量，茄子、秋葵要少油，橄榄油要替代动物油，牛油果要控制量，猕猴桃要直接吃，坚果要原味1小把，豆类要天天有，深海鱼要每周吃，燕麦要煮，别买甜味加工品。真正保护血管的不是某一种神奇食物，而是一整套生活方式。你每天吃什么、怎么做、吃多少、动不动，都会写进你的体检报告里。下期我会讲血脂高的人最该少碰的几类食物，有些看起来很清淡，其实特别容易升血脂。你可能想不到，记得点赞、收藏、转发，也欢迎你在评论区告诉我你的血脂哪一项高。是总胆固醇高、甘油三酯高，还是低密度脂蛋白高？以上内容仅供参考，不能替代医生诊断和建议。如果您正在服药或有基础疾病，请在医生指导下调整饮食和生活方式。朋友们，血管健康不是靠急出来的，是靠一天一天养出来的。从明天那一碗燕麦粥开始，从少1勺油开始，从多走10分钟开始，别急，慢慢来。健康这条路，我陪你一起走。